现在这两只狗狗在晒太阳，大菠萝晒成这样，大菠萝先生竟然晒成这样，也好扯哦！哇，好红哦！你看啊，咪咪在这里，他们两个刚刚真的很欠揍，有没有？刚刚带他们出去，结果嘞，一直偷吃东西。你先去吃了，对不对？你去吃之后，普罗就跟着去吃，然后把你抓回来之后，普罗又再去吃，真的很欠揍哎，欠揍到一个不行哎。啊，很热是不是啦？很热啊！哇，黑到发金，发亮亮的耶！哦。好几天都没有出太阳了，对不对？舒服啊，有没有？舒服呢，哎呦，就在这边晒太阳呢。好了，觉得等下再找你们。好了，咪咪，拜拜。